今天给翠友们分享一个咱们失败的案例哈，这个料子让我们整整亏了几百个 W 啊哈。这个料子当时收来的时候啊，那就是真正的一灯泡的墨西沙，而且又没有裂哈，打灯全透。我们当时的预期是什么呢？打开可能会有一个高冰的种水啊，而且手镯是非常稳的，底砖可能又很好，因为它有兰花嘛。但是这些兰花我们都是预测到了，以为兰花是会提种。现在嘛，咱们拆开以后啊，跟我们的预期还是有点差距哈。这个料子拆开以后的效果，咱们可以看得到哈，像这种它的种水其实还是很不错的，对不对？它的白度啊、种水各方面都是非常好，但是就是没有达到预期，没有达到一个高冰的种水，它只是一个正冰。打灯是一灯爆透，是吧？肉也是非常的细，就是有这些针尖棉啊，能看得出来吗？看得清楚吗？哈，这个就是墨西沙的这个特性啊，这个棉难堵啊。虽然这个料子目前的状态我们是亏了几百个 W， 但是这个品质，它这种手镯哈，做出来肯定一直是6位数，肯定要有的啊。目测嘛，这东西有机会4条手镯到5条手镯哈。像这个料子现在就最适合那种真正盘货的那些玩家需要做货啊，打几条手镯啊，自己家里人戴或者送给别人啊什么的。像这种整个料子，它全身都是能用的，一点都不浪费。好的地方取手镯，不好的地方打珠子。像这种种老的东西，它全身都是宝哈。